相信你也听说过很多次事情，就是记者的新闻采访自由跟受访者的隐私权经常发生冲突。而最近有一名苹果日报的记者因为跟拍艺人，被警方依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开罚了1500元。这个记者很不服气，就向大法官申请释宪。司法院也决定在6月16号召开宪法法庭进行言辞辩论，来厘清新闻采访跟隐私权之间的界限。日前，一名苹果日报的记者在跟拍艺人孙正华夫妇时，被警方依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裁罚。但记者认为这样的规定是违反了宪法保障新闻自由，因此申请释宪。大法官受理后，决定召开宪法法庭进行言辞辩论。狗仔跟追跟新闻采访应该有的区分，那个界限究竟在哪里？所以这个是我想，不但是对于记者媒体朋友们，对于一般的人。庶民也好，或是比较知名的人士也好，这个都是宪法上面非常有趣的，非常值得探讨的一个议题。媒体越来越开放后，就发生不少记者为了采访一窝蜂跟拍事件当事人甚至儿童的争议。有法界人士认为，记者采访自由的界限应该根据采访内容或事件是否影响到公共利益来做区分。而新闻学者则认为，媒体采访能够到哪种程度，公众人物该如何界定，都需要有个规范。也就是说，新闻自由确实不是绝对，在即使在美国这么自由的国家，它也不是绝对的，对哈，它还是有跟隐私权这个拉扯之间的一些平衡点这样子。大法官将在6月16号首度针对媒体狗仔的案例召开宪法法庭，追会邀请申请人、内政部以及相关学者进行辩论，也会开放民众旁听。大法官也需在辩论完后2个月内做出解释。芥川英磊，其他报道。